看看，是带排骨的12，不带排骨这10块，全部10块，有7块，没人，这回你赶上了。这回你赶上是好油，良心话。你想买这样油买不着，涨价了，都7块了，1块都没有。这你赶上好油，良心话。这些吧。等会儿啊。哎，姑娘，啥用了？这少用了，点油。没料就是他要这1扇。我要那1扇，就那1扇。刚才接这个，哎，别给你差了啊。一个猪的来。好了，81比80。给我整个哪块说吧？在哪看？嫂子。80走了啊。到这儿是吧？要几根？这儿，你说这个结实走到这儿吧？定了。我知道。这是最长的了，在这嘎3根，这是正当劲儿。是吗？是的。说实在话就是好。哎，油光锃亮。胖瘦不说，你吃点正经玩意儿。给了点，没拿那个钱。我咋着我也得顺着累着走啊。没拿那个钱。哎，这种真有。瞅瞅，看，当家人家买点当家货。啊！哎呀妈，真好。你看了吗？他都知我净杀大猪。来，210块。10块胖了。带着排骨的12，不带排骨的10块。最近咋不直播了呀？在这播着呢。我这好猪我不播，我等啥呀？真好。这叫玩意儿，谁看不吃不管事儿？你瞅瞅，看看，真香啊！还说这个哆嗦那多，你看这哆嗦吧。这个大的，这在手机上看着，这回看着本人了。这回看着火的了哈。对，这个看着火的了。这个1根肋条也嘎不着多少呀？嘎多少了？要多少嘎多少。我来1根肋条。行。太馋人了，要不然不买了都。确实好。都在咱家买肉，看看排骨都没卖呀，就能带着卖呢。排骨18，看够称啊，够了。不给够称可吃不了。来2根是吧？1根吧，2根。1根不好干事，不好干事。你听我的吧，你好事成双啊，你就俩来吧，一个一个的。这样的多，不这样的。这多大个事儿啊！哎呀，小骨头我把它拿下来，不小玩吗？哎呀，哦，得直上直下着，我不能嘎走刀的，你就告谁买也得这么嘎。妈呀，这太多了！看看，妈呀，太多了！看看好不好，牛不牛？往后点啊，别崩你身上。你给我吃起来，给我进来，这么嘎不着，别忙，摇完了。来，126块7毛2，125。120吧，125。我靠，那你蒙我6、7块钱，我6块钱买号要吃多少日子？都一个钱，12块钱。油光锃亮，这肉谁吃起那就只要蹦高，265，不是好了，80块钱的油。刚开这玩意儿，他就看着他稀罕人，一看他就香。就是个牛，哎呀，他还要点大骨头，要点大骨头，来，这个大骨头还卖了，不卖了。哎呀，哪这就没有大骨头吗？没了。这真贵呀！哎呦，这2周都快完事了。肉多少钱啊？肉这个10块。来3根，1、2、3，1、2、3。1根、2根、3根最长的，这是前膀最长的，来3根。这是这块了吧？对，就那块了，大哥。
你看好那块儿，那我先给你干5块。哎，行，多少钱？10块。哎呦妈！8块钱，把底下接上，上面那就见了。9块不中吗？不能卖，你要五花肉那能见了吗？肉香。大哥，这看这肉。你在这看着我，上前面拉看有水果吗？去吧。这就是妹妹，剩下这块肉就8块钱了。到这儿是不，大哥？走。时间吗？我要这块。130。哦，这块就8块钱了。那干8块干啥？咋的？嫌贵呀？哦，8块啊。哦，8块钱嫌贵呗。你那是多少钱？这10块。这多少钱？这10块。这个10块。有这块。哎呀妈呀，我寻思嫌贵呢，可了地了。50块还多些。这还能见了？你说？这还能见了？大哥回家摇摇啊。哎，这就8元钱。交那块。柔公正票。哎呦我的天！没有点熟的。来40。5八40。这一点都不够那啥了。那咱得多点。多吗？41比40多。别挑了啊！8块钱吃啥呀？好了，41块6。好，给40。剩下10块，全部10元。来，在这看这好。不是我就这瘦的好的吗？不能这么卖，你要这样瘦的，我这上面卖不了了。你看这块我都嘎起来都中，我这都不卖都中。看到吗？你是必须带着上面的。10块钱，你要净要瘦肉，这还带着里脊条，这是最好的一种肉。那我要那些大肥肉咋的？那你就这么嘎一块，就这净瘦的，带着里脊条，少带一疙瘩，是吧？大骨头没有了。你要说一疙瘩，你瞅你带块肉吃了。你想着吗？你别吃了，拉倒吧，吃多少瞎我说。来65。多少钱这个？10块，你得卖它，把钱装回来才剩下。啊？哎呀，就干了。这个好大个呗。手费这就是。30年这玩意儿。我在这嘎。30年我也没过过。恭喜收看65元。哎呀，90。我不要拿不囊子。讲究吧？我不给你挠这玩意儿。肚囊子，我他妈肚囊子都没了，都他妈2块钱。你给我嘎点块呗。嘎。胖吗？你胖吗？小瘦猪啊，你这吃不出这个肉味儿来呀！要小瘦猪我卖净了吗？这家蹭抢，刚8点我卖净了，啥概念啊？好嘞，好了，赠给你一块，买小币赠军帽，93。是吧？真多给。你看回家一照呢，它真多。94了给90。哎呀，就这人办事就这样。看这肉，多好啊，妹子说。哎呀，瞅一看就像撇乎。这10块钱，你就来吧，纯钱包，这俩纯钱包。来，重这个，中吗？哎呀，纯猪味儿，这没有肥的了，咋嘎都中，我这咋嘎咋卖，真的。中不到这？来，这个不好，这个拿下来沾点血，中吗？哎，没事儿，吃的东西你挑在哪儿我都嘎在哪儿。数这儿吧。行。没有了。来，51块2，给50。来上。